不管怎么样，这次飞行事故给伊朗带来了巨大的损失，也给伊朗国内的政局以及中东局势带来了巨大的影响。19日，伊朗伊斯兰共和国通讯社报道，当天下午，一架载有伊朗总统莱西和高级官员的直升机发生事故，在伊朗西北部紧急降落。有报道称此为硬着陆，有报道称为坠毁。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应该是坠毁了。那这架直升机上，除了伊朗总统莱西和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之外，还包括东阿塞拜疆省省长，还有1名伊玛目以及5名机组人员和安保人员。这9名人员全部遇难。伊朗官方媒体报道称，从伊朗总统莱西乘坐直升机的事故现场画面来看，这架直升机是撞山坠毁。根据伊朗国家电视台报道的最新消息显示，伊朗政府内阁举行了特别会议，将会宣布伊朗总统莱西等遇难人员的葬礼安排。19日这一天，伊朗总统莱西当天早上与阿塞拜疆总统在边境处出席两国共建大坝项目的落成仪式，到当地时间中午1点开始乘坐直升机返回大不里士，准备为2个石油项目剪彩。但是半个小时之后呢，莱西乘坐的直升机就失联了。其他2架同行的直升机搜寻了20分钟左右，由于恶劣天气，被迫返回大不里士。目前对于是否有外部力量干预造成此次事故下定论还为时尚早。但是呢，此次事故的发生、救援以及外部表态上的一些情况确实存在着疑点。第一呢，就是这3架飞机中恰恰是载有伊朗总统的这架直升机失事了，这未免太过巧合了。一般情况下呢，总统乘坐的交通工具，无论是其性能、安全性和驾驶人员的技能上，应该是更好的。在同样的外部条件没有人为干预的情况下，它发生事故的概率应该是更小。可是在这次事故中，另外2架直升机没有发生事故，偏偏是载有总统、外长、省长的直升机失事了。那第二呢，就是当总统乘坐的直升机发生硬着陆事故之后，另外2架直升机不是救援，而是搜寻了20分钟之后就先飞回去了。那伊朗总统、外长、省长都在失事的直升机上，我想其他直升机上应该不会有其他更为重要的人物了。可是伊朗总统的飞机失事，他们只搜寻了20分钟左右，无果后便飞了回去。那这件事儿有点说不过去。毕竟呢，他们乘坐的是直升机，是可以在一些复杂的天气和地形下降落施救的。第三呢，就是事故发生之后，伊朗副总统曾经表示说，已经联系了1名直升机上的乘客和1名机组人员，这表明事故的严重程度并不大。因为这架直升机内的2名亲人曾经与他们的同事进行过交流，事件发生之后立即赶往这一地区。可是后来的情况却显示呢，情况并不乐观。根据伊朗国家电视台的报道，伊朗总统莱西乘坐的直升机残骸已经被找到，但是没有发现生命迹象。而现在呢，已经证实伊朗总统、外长等9人全部遇难。那既然这9人全部遇难了，又如何与机上的人员取得的联系呢？第4是美国方面的表态有些奇怪。在伊朗总统坠机事故发生之后，世界上很多国家表达了关切，并且希望伊朗总统等人能够平安无事。还有俄罗斯、土耳其、伊拉克等国积极投入力量，帮助伊朗实施搜救和救援。可是美国和以色列的态度呢，却与此大相径庭。我们先说以色列的表态。事发之后呢，以色列作战室官方发文，疑似嘲讽伊朗，说在浓雾中驾驶直升机并不安全，同时让外长和总统乘坐1架直升机也不是特别明智。以色列与伊朗的关系一直紧张，在上个月为报复以色列轰炸伊朗驻叙利亚使馆，伊朗总统下令空袭以色列。那现在伊朗总统飞机失事，他们不安慰反而嘲讽，对于以色列的一贯表现来说，这还是正常的。但是美国方面的表态呢，却有点让人难以理解。事发之后，美国国务院表态称说正在密切关注此事，目前没有更多的表态发出。
另外，根据外媒报道说，白宫方面表示，美国总统拜登已经听取了关于载有伊朗总统和高级官员的直升机发生事故的简报，意思就是美国方面只表态说这件事儿他们已经知道了。此外呢，美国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表示说，已经从情报部门获悉，没有证据表明该事件中存在着谋杀行为。那本来美国和伊朗的关系呢也不是很好，但是呢，就在5月19日，美国《纽约时报》却报道说，近日美国和伊朗的高级官员通过中间人在阿曼进行了秘密会谈，以避免地区袭击升级。而会谈的主要内容之一便是红海局势。根据英国《金融时报》的报道称，说会谈中，美国试图说服伊朗向也门胡塞武装实施影响，促使后者停止在红海袭击商船。也就是说，美国与伊朗会谈是有求于伊朗，而在伊朗总统飞机失事之后，美国却表现得如此冷淡，这不让人生疑吗？我想，随着后续调查的展开，一些疑点可能会被解开，但也会有新的疑点出现，还有一些疑点可能永远都没有答案。不管怎么样，这次飞行事故给伊朗带来了巨大的损失，也给伊朗国内的政局以及中东局势带来了巨大的影响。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喜欢的朋友请点赞、留言并转发，下期节目更精彩，我们再会。